聚焦亚洲市场，透视全球动态。各位好，我是万军，这里是正在为您直播的亚洲财经透视。受到巴以冲突升级的影响，全球金融市场仍然在持续动荡，而随着观望情绪的加剧，避险资产黄金的价格再度飙升。正所谓盛世古董乱世金，整个避险资产的投资前景如何来观察呢？另外一方面，内地楼市最新一期的市场数据已经出炉了，十月份的成交量继续出现回落，这显示楼市仍然在持续的承压，后续的政策是否会进一步进行松绑呢？在今天节目当中都会为您详细的解读和分析。首先我们就一块来看看中东局势是在不断的升级的，这也持续着牵动全球投资者的情绪。原油、黄金、美债三大避险资产的走势是备受关注，而在中国资产方面，随着一系列利好政策的出台，沪指收复并且站稳了3000点的关口。中东局势紧张，硝烟持续弥漫在巴以上空。以色列总理内塔尼亚胡28号表示，随着以军更多地面部队进入加沙地带，以军针对哈马斯的第二阶段战争已经开始。地缘政治持续牵动着全球投资者的情绪，市场担忧占全球石油供应1/3的伊朗会更直接地卷入冲突，甚至出手封锁中东石油咽喉霍尔木兹海峡，推高石油恐慌溢价。布兰特原油期货上周五曾大涨接近3%，创下2周以来最大涨幅。不过全周走势仍然下跌，以及周日晚间市场平静开盘随后走跌。避险资产则是高歌猛进，现货黄金作为投资人最青睐的避险资产之一，五月中旬以来首度飙升至2000美元以上。而美债虽然尚未出现明显反应，但市场担忧如果冲突升级导致美国增加与战争相关的支出，从而导致赤字增加，美国国债收益率可能会进一步走高。至于中国资本市场，上周在中央汇金再度出手购买 ETF， 以及中国财政部下发1亿国债等利好消息带动下，市场多头做多意愿增加，沪指上周五收盘重返3000点上方。A 股周一全线收涨，沪指全天维持窄幅震荡，深成指升幅1.61%，创业板指大涨接近2.5%，两市成交额继续放大，时隔2个月再度超过10000亿元人民币。此外，不少上市企业的增持和回购进一步提振市场情绪。随着积极讯号不断累积 ，A 股未来走势如何？那整个全球范围来看，地缘政治的不明朗性确实是让资本市场有比较大的一个不确定性。怎么来判断和解读呢？在今天节目当中，我们特别请到了新南证券首席分析师张刚先生一块来探讨分析。张先生您好。你好，万钧。张先生，我们看巴以冲突的局势依旧不明朗哈，全球油价的走势呢成为了大家关注的焦点之一。在上周五，我们看到了石油期货曾经大涨接近3%，但全周还是出现下跌的情况。您觉得石油价格究竟在未来走势，我们该如何来判断呢？原油价格在上周出现了冲高回落，主要还是源于大家对于以巴局势的恶化会不会有其他的一些产油国卷入其中，有这方面的顾虑。如果有的话呢，一定程度上就会影响这个市场上的这个原油供给。比如说大家普遍关注的伊朗，伊朗呢就是在世界原油这个生产量呢，它大概排第800，出口呢它排这个第7位。而伊朗呢恰恰也对于这次以色列大规模这个进入这个加沙地区也采取这个大规模的这种空袭呢不断的发出警告。所以说市场呢对这个事情还是高度的密切关注。原油价格的冲高也就在于此。但此后原油价格又出现回落呢，一定程度上大家看出来，目前从这个联合国的介入情况来看呢，政治仍然在积极的呼吁进行这个出于人道方面的这个考虑的全面性的停火的呼吁。同时呢又注意到如果说这个目前的地缘政治危机从由目前的这个乌东现在又增加到了这个以巴，那么后面可能还有现在已经发生的一些比如说印巴的边境零星冲突以及缅北等等。那么世界投资国际投资者呢普遍还是在关注，那么地缘政治危机此起彼伏的情况之下，会不会导致全球性的对原油的需求量也出现下降，所以原油价格呢随后出现的回落呢可能也是出于这方面的顾虑了。那张先生，其实整个地缘风险的事件在增多啊，相比油价这种温和的表现，我们看金价却表现得十分强势。五月份中旬以来首次是飙升到了每盎司2000美元以上。为什么金价的上升如此的剧烈？后期金价的走势您觉得我们该如何来判断呢？金价的走高从历史观察下来呢，往往是这个地缘政治出现恶化的时候呢，那么就会成为一个避险的品种。
目前来看，我觉得金价推升金价的原因，除了地缘政治危机以外，我觉得美债也是这个因素之一。因为从目前美债的收益率来看呢，似乎有这个筑顶迹象。而美联储呢，面对目前啊它自身的这个经济状况，似乎进一步加息的意愿在降低。包括在本周十一月二日的这凌晨，美联储将公布这个十一月份的这货币政策会议结果。国际金融市场普遍认定是大概99%的可能性是维持利率不变了。至于十二月份加息的这个概率的话呢，也低于50%。那这样的话呢，寻求避险的资金呢，可能在目前美债收益率出现回落的情况之下，也就是说美债价格已经出现上涨了。那么金价的话呢，似乎是一个比较可选的一个另外一个领域了。所以说金价的走高呢，我觉得反映出来在目前以巴冲突短期之内还很难化解情况之下呢，是对金价推升的一个主要因素。目前伦敦金呢已经是上到了200美元每盎司，而以人民币计价的这个沪金呢，就是上海黄金交易所这个交易价格呢，现在已经在今天盘中最高是涨到了482美元每克，而历史高点呢是488元每克。也是非常高的一个位置。金价尽管会维持在短期之内会维持高位，但是需要提示投资者注意的是，就是目前金价已经是处于历史高位了。那么目前对于黄金也好还是这个美债也好，我觉得现在这个在投资方面的话似乎在价格上已经充分消化了，所以说也要注意这方面的风险。那我们马上就来说说这个美债哈。其实有不少的分析都认为说，如果冲突持续升级，导致美国增加和战争相关的支出，从而导致赤字增加，美国国债的收益率很可能会进一步走高。您觉得美债会不会进一步出现危机的可能呢？如果说美债收益率的进一步走高，导致美国财政部在发新债的时候的面临越来越庞大的这个财政赤字增加的话呢，我想这不是美国政府所乐于见到的，就从政府这个角度来看啊。所以说美债收益率我个人认为呢，现在是筑顶阶段，不大可能进一步走高。而且以目前美国目前的债务情况来看，美国政府的目前的债务高达33万亿美元，财政赤字呢在2023年的这个财年已经达到了1.7万亿美元，也是创下了这个自这个疫情以来的这个最高水平。疫情期间的话呢是最高历史上达到这个2.7万亿美元啊。那么也就是说对于这个现阶段呢，我觉得美国政府现在面临的问题还是比较复杂的，比如说11月17日又要面临这个关门风险。而美国的众议院的这个议长啊，几经波折终于选出来之后，恐怕又要面对这个如何和这个民主党来协商他的这个上调这个上限这个问题。另外呢，就是谈到这个美国经济呢，尽管美国第三季度的 GDP 的增长达到4.9%，二季度是2.1%，感觉是爆棚式的这个经济增速，但是需要考虑到美国汽车工人罢工的这个事件，以及美国的这个此前的新冠疫情的这个资助计划停止，也就是说将会有这个百万人的这个美国这个人的还要偿还这个学生贷款。那么我想这对于他的这个第四季度的这个经济的这个影响还是十分巨大的，而这些呢可能还并没有反映到他三季度的这个数据当中来。因此呢作为这个美联储恐怕适当的维持利率不变，那么来降低美国财政部的这个它的发行债这个成本将会成为必然。所以说美债我觉得未来的走向可能在收益率方面的话不预期过高。那张先生，我们再来说说 A 股哈。这个上证指数重返3000点之后呢， A 股在这周将会进入到11月的交易时间了。您觉得这一轮 A 股出现比较大幅度的波动主要原因是什么呢？后市行情我们又该如何来判断呢？我觉得从十月份的 A 股的走势来看的话，受国际市场影响是蛮大的。在10月23日的时候呢 ，A 股主要指数，都创下了时间跨度比较长的低点。比如说上证就创下了去年10月初以来的低点。创业板指更创下了2020年这个4月份以来的低点啊，这个时间跨度都非常长。
但是观察国际市场呢，实际上在十月份也出现了较大幅度下跌。我注意到像德国股市，也逼近年内低点，尽管没有创新低，但是也是一个低位。但是呢，随后 A 股出现的回升呢，我觉得主要是基于多个利好因素的这个叠加所促成的。首先从国际政经环境上来看呢，中美的关系现在是加快进行这个互动，这是在九月份确定下来这个工作机制之后的话呢，后面在落实上的话呢是推进速度是非常的快，现在航班数量的话呢也在增加，而且呢这个中美的这个金融小组的这个会议的话也是正常在召开，而这个中国的这个外长这个王毅的话呢出访美国的话也在为后续的这个习拜会的话呢来奠定基础，所以说这些事情是促成这个国际投资人包括境内投资者投资积极性开始转向积极的一个宏观性的因素。再从经济层面来看呢，经济数据也反映出来一系列的稳增长政策的话也在发挥出效应，比如说像国家统计局公布的这个第三季度的规模以上工业企业利润，在此前连续两个季度下滑之后的话，第三季度的这个工业企业利润的话同比实现了增长。再看单月的话呢，实际上是九月份的已经同比的增长幅度比八月份还出现了加快，是这都反映出来这个经济的这个触底回升迹象。另外，其实从市场层面上来看的话呢，三季报的披露结束将会为各方资金提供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建仓机会，因为上市公司的财务数据以及前十大流通股东的持股数据的增减变化都会为这些资金进行建仓布局来提供重要的依据，而现在正是一个绝佳的一个时点。谢谢张刚先生解读分析。我们可以看资本市场的波动还在持续过程当中，那么最新出炉的内地楼市数据呢也仍然偏软，后续的政策面还有哪些发力的空间，下集我们将继续和张刚先生一块来探讨分析，稍后见。欢迎回来，这里是正在为您直播的亚洲财经透视，接下来大家一块来关注内地楼市的情况啊。目前内地楼市最新的成交数据已经出炉了，十月份的成交面积同比和环比继续出现回落，双双承压。而从政策面来看，存量房贷利率的调整接近尾声，多家银行纷纷的晒出了成绩单，同时一线城市楼市松绑政策继续加码，后续楼市的政策也备受关注。在九月份短暂回升之后，内地楼市再度承压。中指研究院数据显示，十月份楼市成交量整体同比和环比双双呈现下降态势。具体来看，一线城市成交面积环比下降11.5%，其中上海跌幅超过1/4，不过深圳大涨38%。二三四线城市的跌幅也都有所扩大，武汉、韶关、潍坊等城市逆势上涨，库存压力则略有缓和。中指院监测的八个代表城市整体的库存面积环比降幅在1%左右。与此同时，城市土地总体供求水平也同比下滑，住宅用地的推出量同比大减超过40%。而从政策面来看，随着存量首套房以及二套转首套相继降息，存量房贷利率下调已经接近尾声，多家银行也相继透露了调整的成绩单。其中兴业银行的第一批次调整共涉及近100万客户，并在10月25号完成了第二批次的调整。而农业银行则表示，本轮调降存量房贷利率共惠及730多万客户，平均降幅达73个基点，有助三季度居民提前还贷金额环比回落超过20%。而在四大一线城市全部落实认房不认贷政策之后，近2个月里，广州和上海又相继行动，针对部分区域人群进行了限购措施的定向优化，体现了政策总体上继续宽松的可能。我们继续和西南证券首席分析师张刚先生来解读分析。张先生，就像短评当中特别提到了，十月份的楼市成交整体同环比呢都出现下降，那库存面积总量略有下降，那随着存量房贷利率下调接近尾声，您觉得后续楼市的走势该如何判断呢？我觉得在年底阶段呢，正是这个房地产的这个销售淡季啊，那么我想这个销售的数据恐怕不易乐观，但是我也注意到了，就是房价的走势呢，特别是一线城市的话也呈现出这个见底回升迹象。比
由统计局公布的9月份70个大中城市的房价数据来看呢，特别是一线城市的二手房价格，在环比连续4个月的下降之后呢，到了9月份是出现了上升，主要是北京和上海出现了上升。那么也就是说，是不是能够从一线城市的触底回升，能够带动全球的这个房价回稳呢？我觉得这是一个看点。如果出现回稳的话，会不会再激励后续的这个销售热情？我觉得这个呢，还是有一定的这个看点的。另外谈到这个在房市的相关政策上呢，现在整体性的政策现在已经是基本都落地了，从9月底开始，都已经开始实施。但是的话，这主要针对的还是这个这次主要是存量。至于这个增量部分，就是新建商品住宅的这个销售情况呢，我觉得10月份数据的同比和环比下降，的确也是暗示的一个不太好的一个信息。这说明可能后续在相关的房市政策上呢，还需要进一步的加码。而目前部分城市开始有这个进一步这个松绑的这种迹象呢，我觉得仍然还是要就是观察它的这个具体当地的这个房价的走势情况。因为目前的在房地产相关政策上的话呢，我觉得普遍贯穿一个原则，就是什么，就是因城施策。那么就是如果所在的区域的房价相对来讲有所企稳的话呢，我想就不大可能有进一步的这个宽松措施了，比如说以这个北京上海为例。但是相反呢，可能有一些二三线城市的话呢，会有一些新的变化了。张先生，其实您已经特别提到了，你就是现在四大一线城市全部都落实了认房不认贷政策，在2个月之后呢，广州、上海率先行动，针对限购定向优化。您觉得接下来北京、深圳还会不会进行跟进调整呢？还有没有其他哪些政策是值得大家期待的呢？前面你谈到深圳市的这个销售情况的话出现明显的好转，而北京的房价呢也出现了这个回升，因此呢，我觉得在一些数据出现好转的城市呢，就不大可能出台进一步的这个刺激房市的措施了。因为这次这个房市的话呢，它的初衷是什么？就是促进房价趋于稳定，促进供需平衡，但并不是促进房价大幅上涨。那么就是说是过度的这种宽松，是彻底放开，我觉得针对部分房价已经出现回升的城市呢，恐怕是不太适用的。那么另外还要需要考虑一个购房者的一个这个心理，就目前还是在关注房企的变化来判断房价是否真正已经见底。比如说目前注意到有些房企可能它的实际控制人被控制，有的房企呢可能是面临这个实质性的这个不只是技术性的债务违约，可能会发生实质性的债务违约，所以说还在关注这些房企他们的这个经营和运作情况以及他们的存续情况。这样的话呢，可能一定程度上对于购房者来讲的话呢，可能他的观望情绪就会趋于转强。因此呢，这些因素的话呢，恐怕不是简简单单的就能靠这个一些刺激房市的政策呢就能够恢复，还是要看这个后续这些房企的这个它的正常的这个运转是不是能够维系，我觉得这才是关键。好，今天特别感谢张刚先生来到节目当中给我们做出的解读和分析。在下节回来继续带各位来关注更多的财经资讯，稍后见。好嘞，这里是正在为您直播的亚洲财经透视，接下来和大家一块来关注一组财经资讯。中国财政部在30号发布了通告，限制偿付能力等指标不达标的国有商业保险公司不得违规开展股票等投资。通知表明，国有商业保险公司应依法合规开展各项投资，并且根据保险资金的长期属性平衡投资收益和风险，要求保险资金投向风险可控、收益稳健、具有稳定现金流回报的资产。同时加强长周期考核，将经营效益类指标的净资产收益率由当年度指标调整为3年周期指标加上当年度指标结合的考核方式，引导国有商业保险公司长期稳健经营，防止
止因为单纯考核年度目标出现突增业绩、忽视风险的短期行为。而面对内地网购的庞大市场，香港特区政府计划调查市场的需求，开拓两地跨境电商商机，推广香港品牌。特区政府新的一份施政报告当中提出成立跨部门电子商贸发展专责小组，协助中小企业拓展内地的电商。而商务以及经济发展局局长邱应华在30号的电台节目当中表示，内地市场庞大，以往有不少人来香港购买化妆品等产品，特区政府将会调查市场的需要，在内地网购平台举办香港购物节，介绍知名的香港品牌。美国、英国和日本的央行机构在本周都会举行议息会议，市场也预期他们都会维持利率不变。美国联邦储备局周二起一连两天举行议息会议，结果将会在香港时间周四凌晨公布。利率期货显示，美联储维持利率在5.25至5.5厘不变的机会大约是90%。如果属实，这将会是当局连续第二次暂停加息。市场将聚焦主席鲍威尔议息后记者会上对未来利率趋向、通胀和经济前景的看法。而英国央行英格兰银行则会在周四议息，由于当地九月通胀率升至6.7%，是主要以开发经济体中最高。但面对经济衰退的风险加剧，市场预料英格兰银行同样连续第二次议息后决定按兵不动，指标利率将维持5.25厘的15年高位不变。外界关注这次会议后英格兰银行公布的最新英国经济预测，市场预料今年下半年和明年初的经济增长预测都会下调。日本央行则会在周一和周二议息，并在周二公布议息结果。市场预料日本央行将维持短期政策利率-0.1厘不变，但在全球国债收益率攀升以及通胀持续的背景下，要求日本央行进一步调整或放弃债券收益率曲线控制的呼声会越来越大。凤凰卫视综合报道。至于在亚太区内，其他媒体还在关注哪些财经热点？我们一块来了解一下。テレビ東京と日本経済新聞社が実施した10月の世論調査で。日本最新民意调查显示，岸田文雄内阁的支持率环比下跌9个百分点至33%，创出2021年10月上任以来的最低水平。对内阁表示不支持的受访者上升了8个百分点至59%，其中政策糟糕上升为不支持的首要原因。对于岸田为应对物价上涨而宣布的减税政策，有65%的受访者认为不合适。据悉，日本政府正在讨论将人均所得税减少3万日元、居民税减少10000日元的减税方案。날씨가쌀쌀해지면거리에등장하는붕어빵많이들좋아하시죠原材料价格的上涨不断推高面包售价，韩国创造了一个新的复合词“面包通胀”来形容这一现状。与3年前相比，韩国面包主要原料糖的价格上涨了40%以上，面粉和鸡蛋的价格也上涨超过30%。此前1000韩元能买3个的韩国街头小吃鲤鱼饼，现在只能买到1个。此外，虽然零食价格没有变化，但包装袋中的零食却由此前的半满变为了1/3。韩国将这一现象形容为缩账。最近，这种缩账更是蔓延到了加工食品等领域。年底佳节即将到来，本地零售、餐饮和旅游业掀起临时员工的争夺战。年底将至，新加坡消费市场临时员工的需求激增，有机构预测今年将取得双位数的同比增长。不过也有从业者指出，每年佳节期间招聘员工都是一大挑战，不少公司已通过改善工作流程等减轻工作量，从而挽留现有员工，预计今年需要聘请的人数会少于去年。有数据显示，去年底受疫后消费需求的快速回弹影响，新加坡招聘需求同比增长了10倍。以上就是今天亚洲财经透视的全部内容，感谢各位陪伴，明天同一时间我们再会。